黃河流經零下397公里，孕育出富庶嘅銀川平原。區內嘅珊瑚亦都融合塞外同江南風光嘅生態奇觀。黃河沙多容易淤塞，喺歷史上改道頻繁。在中游宁夏银川平原一带，河道都曾经多次变迁。不过黄河之水从未走远，始终滋养住银川平原的每个角落。每当春风送暖，冰封的河面逐渐解冻。在沙湖湿地区内栖息的将近200种候鸟，就知道是时候准备飞回去北面了。沙湖位于银川市西北大约50公里，是黄河古河道退水后的洼地，经过山洪，地下水溢出并且汇集地表水而形成的湖泊，千年风力侵蚀又形成旁边的沙漠，创造出这片总面积超过85平方公里、集水乡和大漠风光为一体的生态景区。有沙有水有骆驼有芦苇，眼前是黄沙耀目的塞外风情，身体就坐上快艇，体验着乘风破浪的速度感，绝对称得上是神奇。无线电视记者王正廷报道。中共政治局召开会议，审议中国共产党政治协商条例，加强党对政治协商工作的全面领导。会议由中共总书记习近平主持。会议指出，条例对提高政治协商工作科学化、制度化和规范化的水平，堅持和完善國家新型政黨制度，鞏固和發展愛國統一戰線，具有重要意義。會議又說，做好政治協商工作的同時，要確保政治方向正確，通過政治協商求同存異，在重大問題上統一認識，推動形成全面建設社會主義現代化國家。河南商丘市下邑县近期有多个小朋友流鼻血，居民怀疑同附近工厂排出的刺鼻气味有关，当地政府已经要求涉事的企业停产整顿。当地政府说，经环保部门检测之后，证实下邑县内5间的纺织企业，其中4间由生产中排出废气，气体数据没有超标，但是就有刺鼻的气味，已经要求那4间企业停工，并安排附近600多名的学童接受免费体检，发现有6人有流鼻血症状，但是其余身体指标都正常。河南最少4间村镇银行的客户上个月开始无办法提款，至今仲未解决，据报涉及大约几百亿人民币。同属4间村镇银行股东的河南新财富集团被指违法吸收公众资金，已经被立案调查。我们就准备这个柜台查一下我们的现金，看一下我们的钱到底还在不在。河南至少有4间的村镇银行由上个月中开始被揭发无办法提款，亦都不能够转账。有用户在手机应用程式上更加一度见到存款归零。内地传媒报道，涉及金额大约几百亿元人民币。大批民众连日到河南郑州抗议，希望攞翻血汗钱。警方出动驱散，当局就派代表调停。领导和相关部门的领导对大家的诉求给予了高度重视。银保监会上个星期回应话，同央行持续关注村镇银行线上服务渠道关闭问题，已经责成河南银保监局同人民银行郑州中心支行履行属地监管职责。银保监会又透露，同属4间村镇银行股东的河南新财富集团，透过内外勾结，利用第三方平台等的方式吸收公众资金，涉嫌违法犯罪，目前公安机关已经立案调查。
台灣的新冠疫情持續，新增大約94,000宗本土病例，多126人死亡，都創疫情新高。日本下個月開始開放旅行團入境，但是台灣禁止旅行社組團出境的限制，預計要到下半年才會解除。日本下個月起開關，將台灣劃為藍區，即是旅客就算沒有打針入境日本之後都不用檢測或者隔離，初期只是限定跟團旅客。不過台灣兩年前疫情以來一直禁止旅行社出團，到現在還未解禁。當地有旅遊業人士說，一早已經派人到日本做準備，但是由於現在入境台灣仍然需要7日居家檢疫和7日健康管理，業界認為會影響外遊意欲。日本已經開放這種善意了，那台灣這裡有個現象是，我們不管是外國人或國人回來台灣入境以後都要7+7，那這個部分就一次就把它打死了。觀光局就表示已經同業界積極協商，預計最快下半年有望解禁。而疫情指揮中心就話，開放邊境政策會在下個月陸續公布。台灣星期五的新冠病毒感染和死亡人數再創新高，新增94,000多宗本土病例，新增126人死亡，大部分有慢性病，其中52人沒有接種疫苗。國務委員兼外長王毅轉到基里巴斯訪問，雙方同意深化一帶一路合作。而王毅將會到訪的斐濟宣布加入美國主導的印太經濟框架，是首個加入的太平洋島國。歡迎王國偉，歡迎王國偉。國務委員兼外長王毅當地星期五抵達他太平洋八國之行的第二站基里巴斯，有中國使館人員和當地的華人歡迎他。王毅前後只逗留了4小時，期間和基里巴斯總統馬茂舉行會晤。馬茂說，基方堅定不移奉行一個中國原則，基中復交表明世界站在中國的一邊，而基里巴斯站在歷史正確的一邊。王毅就說，馬茂特登在家接待他，是將中國視為真心朋友，又說中基復交兩年多以來兩國關係快速發展，強調中國會繼續在國際和多邊舞台繼續為發展中國家仗義執言，維護中小國家的正當權益。兩人同意繼續加強抗疫合作，深化共建一帶一路。王毅強調，中方將會幫助島嶼國家應對氣候變化的挑戰。王毅今次的太平洋島國之行為期10日，被西方國家視為反映北京在南太平洋的軍事和經濟野心。正是訪問斐濟的澳洲外長黃英賢星期五會晤斐濟總理姆拜尼馬拉馬，承諾會增加對太平洋國家的發展援助。他又警告，中國和所羅門群島簽署的安全協議會在區內造成後果。王毅下個禮拜將會在斐濟主持中國太平洋島國外長會議，斐濟宣布加入美國主導的印太經濟框架，成為那個框架的第14個成員國，而且是第一個加入的太平洋島國。有關框架被視為是美國應對中國區內影響力的一部分，白宮對斐濟的決定表示歡迎。中方重申，亞太地區是和平發展的高地，不應該成為地緣博弈的棋局。無線電視記者林仲偉報導。香港國安法的制定和實施是一國兩制實踐的豐富和完善。香港回歸後，一國兩制實踐取得了舉世公認的成功。同時，一個時期受各種內外複雜因素影響，反政亂港活動猖獗，香港局势一度出现严峻局面，中央审时度势，全国人大根据宪法和基本法作出决定，授权全国人大常委会制定香港国安法，堵住了香港特区维护国家安全的法律漏洞，建立健全了特别行政区维护国家安全的法律制度和执行机制。香港国安法颁布后，特区执法司法机构严格执法，公正司法，特区政府和社会各界积极宣传国安法，法治权威得以彰显，国家安全得到保障，国家安全观念深入人心。香港国安法的制定实施，维护了宪法和基本法确立的香港特别行政区宪制秩序，为香港局势实现由乱到治、长期向好奠定了坚实法治基础，对坚持和完善一国两制制度体系，维护国家主权、安全、发展利益，
维护香港长治久安和长期繁荣稳定具有重大意义。制定实施香港国安法根本目的是堵住香港维护国家安全的法律漏洞，有效维护国家安全，保持香港特区的繁荣稳定，保障香港特区居民的合法权益，打击的是极少数严重危害国家安全的行为和活动。香港国安法出台以后，一些别有用心的人不断污蔑诋毁国安法，所谓侵犯香港居民的权利和自由等等，事实胜于行变。香港国安法实施以来，香港已经告别动荡不安的局面，各种暴力犯罪案件急剧下降，社会逐步安定，特区的管制秩序恢复正常，施政环境得以改善，爱国爱港旗帜高高飘扬，社会正气充分彰显，香港法治指数继续在全球名列前茅，传媒数量不降反升，新闻的生态更加健康，经济金融继续坚挺，外资公司数目持续增长，投资者对香港信心不断增强，这些都充分说明香港国安法是香港法治的强心剂，是居民权利与自由的守护神，是保持香港繁荣发展的定心丸。各位嘉宾，各位朋友，国家安全是国家生存发展的基本前提，是安邦定国的重要基石，是人民美好生活的最佳保障。习近平主席强调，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中国梦，保证人民安居乐业，国家安全是头等大事。2019年的修例风波警示我们，没有国家安全和政权安全，一切都无从谈起。在香港国安法和新选举制度的保驾护航下，香港已经实现由乱到治的重大转折，正在迈进由治及兴的新阶段。国家安全底线愈牢，一国两制空间越大，我们有理由相信，未来香港多元、包容、开放的特点将更加突出。背靠祖国、面向世界的市场化、国际化、法治化的优势将更加彰显，香港将以更加蓬勃的姿态融入国家发展大局，再创新的辉煌。